想吃火锅吗？想2个火锅对配，走，现在我们出发去超市买火锅料。买个金针菇，看这个是猪皮的葱炒胡萝卜，可惜了，火锅不能用。鱼腥藻超难吃的，你闻一下。易得兔的同款樱桃萝卜、芹菜、豆腐和豆腐皮，还有这个螺粉儿、水果。这2天番茄长得真贵呀！臭鱼来了。妈妈喜欢吃蟹肉棒、紫薯丸子、玉米肠、鱼豆腐、甜不辣、青青肠、撒尿牛丸、牛丸。我付不起了。我要吃，全放里头。番茄火锅料，大水香猪肉。今天觉得能吃一个美美的大餐。好，天哪！他又开始犯二了。走吧。赶紧捡起来。走啦，回家吧。哦，买了这么多。我们这香味就来了，赶紧吃吧。看看我们今天晚上吃的电饭煲火锅，这是我们买的羊肉。红高卷。来吧，最爱吃土豆粉了。第一口，粉丝先吃，下口到我啦。吃完写作业更有劲儿了吧？这关写作业啥事我？还没吃完呢。算一下这顿花费。今晚消费73元，在家自己做果然省钱。